再介绍一组强大的工具，让您简单的收集名单，寻找精准客户。这组 FB 的工具，我们先登录 FB 之后，我们可以到这边搜寻社团，去寻找你需要的社团。那我们在前面打上关键字，好，假如我今天是卖狗的用品，我输入关于狗的社团，会跑出一堆跟狗有关的社团。那在这些当中，我们可以把这些群组加入社团清单，把这些社团加入进去，或者是去加它里面社团的 ID。那你看，我们今天因为就先示范一下，所以我们不要名单数量太多，我们收集22个。好，那开始截取了。好，下面这些都是社团里面的人的 ID。那我们可以把这些 ID 之后把这些人加入好友的名单里面，或者是你不想要加入他为好友，你想要1对1的私讯他，你可以在这里打上文案的内容。好，然后选择私讯他。你编完这些文案之后，你可以1对1的私讯。那在这一组